Ultra Dash S3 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哎，上次出门什么时候？上次是说不知道了。哎，是不是台南的 C300 啊？那也太久以前了吧？那超久了，好不好？车都不知道卖到哪边去了。今天去那个云林啊，好不好？哎，好像没去过云林呢。云林没有，对不对？第一次去云林哈，斗六是不是？嗯。来去搞一台车，小搞搞，重出江湖了啦！重出江湖，又是这个熟悉的电扶梯。电扶梯开场。最近已经车太多了，所以这个已经是两个礼拜前讲好的，不然早就不收了。哎，我第一次在云林呢。对啊，我跟你讲，这个太阳太可怕了。我刚刚看到那个窗户外面的太阳，也太浓烈了吧？不是，现在台北天气已经秋冬了哎，冬天了吧？对啊，我都已经要穿两件了。哦，这边来，我刚看还是感觉那个太阳照到我，就是不太想出门，不太想要去它太阳底下它射到的地方。耶！来，帮我拍张照，江伟，要不要看旁边？啊？要看旁边吗？还是要看前面？看旁边。江伟，哦，这个弯弯的不错呢哈，很会举景呢。啊，那这么可惜，怎么没有女朋友？小事。嗨。你好。辛苦。啊，你车伫底？伫啊。好啊，行，好，我第一个来婚礼呢，足欢喜的。我拄啊一直咧拍照啊，我甲阿呆讲爱甲拍照留念一下。我第一届来婚姻高铁站啊，我已经足久无出门过车啊。我阿呆无来，无来遮久。啊，拄啊好无来，我想讲也无来行，算佚佗哩。啊，哇，你拄啊停车，赞。因为那个，其实小师哥不应该来的嘛。啊，小师哥租车都比较便宜。比较狠好啊，就科批来的哈。啊，当初其实因为我那时候买这种车，就是因为我都希望他五年换一次了。哦，利用够点。但是我那时候没有想到，就是本来有室内停车场，变成没有室内停车场，就停外面都没给他做那个打蜡的话，这个烤漆会有点坏掉。哦，你化妆就得太阳纹了，等一下。这不是一种，这是我们家狗啊。我知，这很明显的嘛。黑色的车这个被抓就很明显。哦，所以你有养狗狗？对啊，小时候他很爱爬的。好啊，那你那个行照跟收拾照啊，姐，我就先紧快速看一下。啊，你当初这台就是买新的个单嘛，哈？新的呀。好。然后它这个车子啊，嘿，它这是随时都可以加氮气的。哦，我知道，我刚有看到氮气会员哈。啊，这是不是你当初加装配备一条落来给你的物件，对不？其实我得买三年。啊靠腰啊！我想讲是配 B 加配 B 的。哎呀，啊，其实那个垫子那个都在后面了。啊，哎，大家都要拖一下，你知道吗？要拖一下谁比较那个？嘿嘿嘿，带去吃好料。哇，这是迄个馒头哈。馒头，可爱。哎，可爱小馒头。我来讲，这阮某爱最爱食这。是迄个限量版的迄个桂圆馒头。哦，限量版的桂圆馒头呢？哇。这边的是外地。永远就是有那种。留言说：“我跟你讲，哈，我去的那间才是秘密景点，你们去那个观光客再去的。”然后这一台车唯一撞到的就是侧门，侧门车撞到。反正原厂他们就是不想修啊，他们就把它换掉啊。换掉，所以叫他再摆。所以结果是到底是换的还是？我没有换啊，修的，直接修啊，直接烤。哦，所以他本来要换，然后你我就不要原板件，因为原板件没有原板件卖，卖不好啊，我就按那个丢啊，捏着我就压着师傅的脖子跟他说一定要修，对，一定要修的，没错。现在马上差价就出现，本来他这块门如果是用换的，我至少要跟他凹个3万，不然啊丢弄丢换板件跟边差价，因为后来有看小师节目，所以呢，其实我座椅的坐垫都是保护套的。然后方向盘也是都是靠的，这样后来小哥今天要来，我再把它拆掉。哦，你才拆掉的？对，看到没有？替人顾某顾到安尼啦，以后人诶，你顾到安尼。我觉得这个板件是差最多啦，你当初一念之间就是差价真的3万。我已经是2020年嘛，2019年四年啦。对。
对啊，你四年你随便一插就要插个三万两万，一定要你，而且它这个滑门那么大一片呢，对，这个换掉是一定要加插的呢。啊，对，行照给你纠结，行照给你纠结。等一下，我查一下啊。那我再继续看哦。我要今天刮看连尾灯机都有点刮上，你看。应该没有吧，跑到车顶去装吧？没有了。好，来，我要先看一下哈，眼睛来看一下，我拄仔拢咧开讲。车马士其实有一个，就是最大的，对不对？我无讲，我你讲的啊。就是他们车主反应的，对，就是他那个时间就是快的，他慢，时间是啊，不准哦。对，这个一开始原厂就这样。是哦，我一开始回去的时候，他们说再试，我其实那时候应该坚持，那时候一交车加换，对，要把它卖掉。啊，可是那时候被他们唬走了，然后在观察这样。啊，就观察到现在没有好过，没有好过，对，就是这个。他这个是对 GPS 的，是不是？没有，还是自己调的。自己调没有？啊，自己调还会慢。对。怎么有那么神奇的这事情？他是跑13万，你看蛮多的哈，蛮多的。啊，那叫哎呵啊，就是觉得他应该5年就，我都是5年目标5年了、啊。我后来有往返台中，所以会变开比较多。哦，對你是工课啊？那一年跑3万，嗯，很屌哎。上山下海，应该赚不少。猜对一半。有猜对一半，你看到没有？所以你看他自己承认，人家价钱就好处理。开一下后门，他这个是电滑门的。好，没有电回门，没有吧？没有。哦，他怕东西掉下来、啊。对啊，对啊，我这个很窄。我这有个小的，你看这后面根本就装不了东西。啊，你奥吉兰往上面加。那个 MT 啊 PHEV 呢、啊、充电桩也是看小师哥的、啊、油电的啊，可是我觉得 ES 什么 ES 那个什么、那個、车电，我觉得他们应该再想好一点，因为我们充电桩啊基本上是不是都会用时间电表，对，所以他们应该问一下有没有要装时间电表的服务。啊，后来才加装？没有啊，我现在还在想说要怎么装。啊，不是在加装就好了吗？那对，在加装啊，可是应该是说当时那个服务应该啊、哦，没有想到有这件事情。就是说，因为充电基本上充电车大部分都要还是用时间电表比较好。对啊，对，你就可以比较省电费、啊，对吧、啊啊？我都没在看车，我引擎盖还没开，我要再这样聊下去吗？我还是看用聊的好了，不要看车，不要看车，不要看车，车没什么好看的啊、哦。基本上这里还有一个喇叭。啊，喇叭，这个喇叭太娘声了，不行啊，我知，所以这个我后来有改那个喇叭，小事哦、oh, OK 好，我来研究一下，搞定。哎，陈先生嘛，对吧？陈先生是真的蛮顾车的，他虽然外观有一些真的是被小狗抓的，太阳晒到有一点金油层，有一点好像褪颜色这样，可是你看他内装哦，你来看他内装，他虽然跑13万多嘛，嗯，他这个内装真的不像，你看上下车的地方有没有，里面很漂亮，对不对？对啊，我跟你讲，我这整理干净，跟你讲跑3万你也相信。还有驾驶座也是，哎，你过来这边，你看副驾驶座就很漂亮了嘛，副驾驶座也跟新的一样。对啊。然后他驾驶座他又套这个，他这个拿起来，你看，我跟你说这跑3万你也相信。刚刚我还没跟观众朋友揭晓里程之前，可能大家看这个椅子都不会相信。方向盘也是啊，你看，他说他方向盘也是新的，就用套子套起来了嘛，有没有？我觉得很漂亮。你看门板也是啊，都没有什么伤痕。我刚刚一度还想说是不是白牌车，你知道吗？没有，但是我看那个椅子真的不可能，对，白牌椅子不可能固成这样啊。嗯，不会啦，而且他人家车主也说没有，我只是刚一度怀疑了一下，我想哇，跑那么多，又是喜宴塔这种车，喜宴塔这种车，我这种怀疑应该很正常吧？正常吧？应该不是我看不起这个车还是怎么样？没有吧？没有任何政治因素哦、喔，好不好？单纯就是它数量比较多一点，然后再加上它里程多一点，我就想说，哎、欸，会不会是？好啦，那接下来这个我们也看得差不多了，好不好？去吃饭啦、啊。哎，这样价钱不用谈一下，价钱不用谈好，吃饭谈，吃饭谈是不会加钱的呢。我觉得现在谈好比较好，对不对？啊、会不会谈好饭变难吃了？不会啦，没谈好不吃了，没谈好就不吃啊？对，哦、你怎么那么现实啊？没谈好也是要吃啊。哎，阿丹，我们那时候我是其实来之前是有报过这个40到45万呐、啊，嗯，是在什么时候啊？你知道我现在已经没收车了，11月14号。11月14号，所以大概哎、欸、还好，今天才27十几天，两个礼拜啦。哎、欸，你看两个礼拜变化这么大，比如说上个礼拜你才问我的话，
我会直接跟你说这个车我没收了，因为你去看我那个 FB 已经每天都在清仓。对啊，我要 清掉100台车了，结果现在又弄一台回来，100台永远降不下来，呈现一种卖一台收三台的趋势，那就等于是进去包退冷包，你知道吗？永远都到不了，一直退到高雄去了。这个稍微讲一下，就是这个外观的部分你自己就大概知道，那内装其实就是稍微脏乱，其实有一些中控台有些地方还是有一些小刮痕，我觉得那个都还好。好，大致上我觉得你顾的应该是比你实际上的里程看起来状况还要好一点。好，就等于是一个有在保养的女孩子，有包的啦，啊，有保养的女孩子啊，就是为了5年之后的卖价好一点啦，啊。你看，真的有人为了卖价会稍微那个一点。你有没有一个感觉，还是你在这边有没有大概了解一下？还是我在猜，现在应该价钱应该不是很好。现在搞不好要找到报价也有困难了，哦。你要找到车厂肯跟你报价，其实应该有点困难。起码人自危，你懂不知道？好啦，不然我们快一点，快速解决这个回合。我觉得如果说在40万可不可以？欸，其实40万也不错了啦。OK 啦，没有啦，因为我40万大部分有交代啦，就是。要见识，没有40，40没有40，不能。早知道讲38，你看中奖了。我答应要下来是，坦白说有80%，是因为这个陈大哥很热情，他说小师你来，我安排带你去支持小吃云林当地的美食。他真的都长期看我们节目，他连那个充电桩都是去装跟我们一样的，好不好？所以这个证明好，我们干爹找我们多少是有用的。那我们就边出发，等一下有地方我们再写合约好了，好不好？阿丹，你觉得？可以啊。放在那边晒太阳，好热。去吃那个，哎呦，传统的台米菜饭。哇，云林的，赞，吃吧。当然啦，啊，我都腰子等没有你请你，好不好？你有没有什么建议？就是说，如果5年要换车的话，要注意哪些细节？其实像你的状况哦，我真的觉得你车就是第一个，你一定是要买保值性的好车。甚至如果啊，有一些朋友是你这种里程的，我甚至有可能会建议他哦，家里如果不缺停车位，可以买2台轮流开，领取卸那个里程。这样哦，这样也是行的方法。对，因为其实你这台车被影响最多价钱的部分，其实是里程。基本上你做得很好了，就是你的椅子的保持上，反两头方向盘这些保持上，我觉得做得到还不错。那真的差别就是败笔，就是外观会出现价差最大，就是里程。第二就是你的外观，对，因为外观基本上整台车我们这样假设扣价钱扣起来，我最少以你这个状态啊，应该要扣3到5万。小雨，我再问你哦，假设好，我这台车两年都开到5万，你就准备卖了，因为5万就是，啊，我们的 cut point 就是5万嘛。对，那你2年都开到5万，跟4年都开到5万，对，再比起来会有差吗？我们如果假设以你这一台车来讲，基本上你如果是2年开到5万的时候卖，我觉得价钱跟4年开5万的时候卖，我觉得当然是4年的时候会比较划算。而且在除了里程最重要以外，再来一个，车子在3年内折价是最大的，第4年一定相对划算。你第3年跟第4年可能才差2-3万而已，但是因为呢，你2年又跑多了，嗯，然后再加上你是折旧最大的前2年，这样会相对比较不划算。对，所以至少我在猜，应该要比你当初新车的价钱减掉30万。如果2年的话，好，假设你买80万，你2年卖成差要剩50。但如果你是4年的时候，可能你还可以卖到45万、46万都有可能。多用了2年，结果还就差对，还在差不到5万。对啊，其实很多人在讲里程哦，我都觉得也不能这样想。好，车子就是因为你要你用得到，就是要用。哎，你为了买好价，啊，你拢甲囥在遐，啊，无意义，恰几阵新面登来跑。这样也讲也对啊，反正该用就该用就是用，那就是尽量像你，我觉得就尽量你这样做法很对，就尽量保持在一个相对还不错的状态啊。就像我讲，去估价，至少我们看起来不会觉得说，哎，这个车一看就很早跑很多啊，估车，哇，这一看就跑10几公里啊，对不对？汽车教授，职人洗车用品专卖。台米菜饭，哎呀，5G耶，看一下。法式的厨师开中式料理，法式的厨师开中式料理，哎，这真是内行的呢哈。哦，这边有移民署，对啊，这边国有财产局，哦，这边都是这个。这个是以前的防空洞。哦。
酷哎！啊，这一般你弄来吃啥？就是菜饭啊，嗯，然后看你要不要卤猪皮啊，哦，加东西，对，猪皮啊，哎、哦，没，我这，哎、欸，没啦，安怎啦？我会呀，我较会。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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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说这个就有点类似炊饭了，日本其实也有类似这种炊饭，就以前可能在这个农家的时候有没有觉得把一些料跟饭一起当早餐，这会炊哦，这是早餐哦，有没有这会炊就不用在那边要煮好几样菜啊。刚刚夹这个的时候看起来很好吃的，嗯，卤的很胶质都跑出来了。我刚刚问了陈大哥，他说这个其实好像比较不算是在摊子吃得到的东西，这一般就是他们的住家，大家每个人的家里面。都会有一套自己的菜板，我来吃一下看看，推广当观光大使。我先吃看看这个好不好？嗯 ，OK。猪皮先来一个，嗯，好软，那不用咬啊，看起来就很软，不用咬。好，菜饭本身，很像日本的那个炊饭啊，因为日本吃一些和食，那叫什么？对，它有那种炊饭。它里面可能放一些香菇啊，放一些他们的食材啊，但是我觉得很类似。但重点是它的饭粒是粒粒分明，西罗米。你看西罗米的品种是比较胖胖的，你拍这颗就知道，它比较短比较胖，有没有？嗯，西罗米比较短比较胖。我以为这种吹出来的会龟割，它每粒都分开的，它没有任何隔在一起的地方，有没有？是我喜欢的那个饭，发财了。嗯，好假好假。它这完全没有油，你看盘子就知道，很清爽。它油吃起来负担很重，年纪大家都会在乎，在乎油不油。你换一根杯碗啊！我们还在讲话，他已经干掉了。这个时间点坐在这边晒着太阳吃，这让我想到什么，你知道吗？那个法国左岸喝咖啡啊，悠闲程度大概就类似接近于那种哈告白气球，你知道？哈告白气球歌词声明，左岸的什么？塞纳河畔哦，塞纳河畔左岸咖啡馆，我们悠闲程度不亚于在法国，人家是坐在左岸喝咖啡，我们是坐在树下，坐在古迹旁边树下吃菜饭，哎，好吃哎，赞哎，这个台米菜饭，阿蛋你觉得怎么样？谢谢，谢谢，而且吃完了轻轻松松，没有什么，没有什么负担，没有负担感，真的好，然后这个维持这个古迹。它里面的那个装潢也弄得很复古。听说他们要开分店了，刚刚有讲，有来云林玩可以来试看看，我觉得蛮不错的。所以你是从小就在这边，没有长大吗？四年前搬来这边。哦，四年前才搬来的。哦，所以你不是云林人？不是。啊，阿伯玩得起对。算命说我要落脚。啊，真的假的？真的。啊，你本来哪里人？你本来台南。哦，台南哦，你有到嘉义过，也有到斗，然后才来斗六就对了。哦，哎、欸，他叫我猜他的职业，我怎么猜得出来？对啊，他好神秘。他说服务业，他服务业到底是什么？在服务什么？服务什么？服务业很多种，服务很多种人。这是什么时候来吃的？111年。哎，多谢啊。哦，谢谢。好，我来点啦。哎、欸，那边有郭台铭，这边有柯文。哎、欸，这边有郭台铭，这边有柯文。来看一下物价，看一下物价。50，应该差不多吗？有一根吗？嗯，有一根面啊，50，差不多，还是比较便宜，有比较便宜一点、啊。有便宜一点，嗯。台北应该60-70。嗯，我没吃过哎、欸，我也没吃过，你也没吃过，这有一点吧。我哪知道？你讲的呀、啊，不是我讲的呀、啊，太猛来行的呀、啊。谢谢，面哈、喔，来面这边，米粉2，多谢啊。谢谢。谢谢。哇啊！这白菜肉，哇，白菜肉赞！这个你有吃过吗？这个是什么？鱿鱼嘴。哦，那就是鱿鱼嘴哦。哎，鱿鱼嘴不是小小的吗？怎么那么大一片？有大的鱿鱼啊。哦，有大的鱿鱼哦，有大鱿鱼啊，深海鱿鱼王，你没听过？哦，我来讲，我想爱这个。
我想爱金耶。我先喝一口汤，看看云林的根的味道是什么。看起来里面是有加蛋花的，哦，还有笋丝，它有蛋花跟笋丝，有没有？嗯，其实这个根就是要看它的基底，它基底怎么煮的。对啊，我来喝一口看看口味怎么样。哦，这口味比较适中一点，它有一点甜甜的，但是呢，它的味道是比较清淡，不是那种重口味。然后呢，它的那个基底吃得出来是有用那个海鲜的那个鲜甜味去提的，你等一下吃就知道了。这个喝起来就是那种海鲜汤去煮成羹的味道，赞，开吃，开吃，好。啊，吃一下，这规条安尼食得着？对对对对，第一次吃啊，啊，哪条凹凹在上？它嘴巴，骨头啊。哦，那骨头是要吐出来的。可以吐出来的就是。放很像那种卤味摊的零食那种，你知道吗？它卤的很入味啊，然后 QQ 的，就像鱿鱼一样 QQ。因为鱿鱼其实是脆脆的，但是它这个是 QQ 的。嗯，这比较像零食哎，感觉像鸡爪啊，或是鸭舌啊，味道都已经卤进去了，然后你就吃它的那个皮有没有？嗯，的那个味道，就甜甜的、咸咸的，有点像卤味的感觉。如果牙齿不好吃，这个有点痛苦。吃这个可能牙齿要很好。也是好吃的，是好吃的，难怪是招牌。哎、欸，其实它可以吃的地方很多哎，它就除了这一点点不能吃，其实它可以吃的地方，它只有一个薄膜而已、啊。对对对。只是这薄膜材质看起来很像蟑螂翅膀。是蛮像的。哦，很像蟑螂翅膀。米粉就是要这种细的，粗的叫米苔木。对啊。细的叫米粉。粗的为什么叫米粉？米粉也有再比这个再粗一点，这个应该是算是最小号的了，最细的。这种哦，吃起来 QQ 的，然后嚼起来有那个米香味。这种米粉干的很好吃，我喜欢吃这种细的。哎，比想象的还爽，很顺口。它煮汤要用蒜头，蒜头煮熟了会甜甜的。白菜卤，白菜卤也是我去外面吃东西有看到一定会点的一样菜，只要那家店有卖白菜卤，我就一定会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小时候不喜欢吃，长大觉得很好吃。像加金针的比较少，金针花，对，北部我比较少吃到有加金针花的，大部分正常应该是用猪皮，可是很多都改掉，改成那个素的那个叫什么，很像面筋的那个东西，要不然正常这应该是猪皮，然后金高黑，加虾皮，虾皮还是虾米？虾皮，露天，虾皮，要干掉了，可是那个东西很快呢，对、啊。因为讲名家加劲哦，速战速决哦。好啊，那你快吃。再有一个红豆。好。哎，生意真的很好哦，现在这个时间。嗯。平日礼拜一。平日的下午。这是综合。综合来。啊，这嘛是综合。好吧，红豆。一样好软哦、喔，对、啊，整个都软的。它的黑糖也好好吃哦、喔，不会太甜，对，不会太甜，然后是那种很纯正的那种黑糖味道，难怪生意那么好。陈大哥叫我不要吃冰，吃汤圆就好，可是他的冰，你忍不住会想吃，因为很好吃。他叫我只吃汤圆，我就没办法，我就想吃他的冰，怎么办？然后还有杏仁豆腐，它的料很多，很多、啊，它的每一样料都是吃。一吃就知道是，不要说自己煮的啦，至少是挑选过的。嗯，它的料都很好吃。它甜度真的很刚好，嗯，非常刚好，冰融化掉，整个这样 balance 做得很好，然后再加上今天一点热热，这样灌下去，哇，很爽。哇，我肚子好饱。赞啊！快，好，那我们就打扰一下，写一个合约书。这边呢、啊，你先走。是我怕过，就是他抓的。原来他车子就是停在这个两点爱咖，然后狗屋就在这，所以这都是他抓的，都是你抓的，对不对？手脱掉，都是你抓的，对不对？哦，这个就是夜市来电。对，今天带我们这样子出来绕了一圈，本来还要带我们去吃甜点，我说不用了，不用了，不用，不要再让你跑了，因为他刚好经过他家，你知道吗？我就说、啊、那先弯进来，弯进来。好了，今天我们很开心哦，让这个
陈大哥带我们一整天，哦，我等下就欢喜耶！我想刚吃完这个甜点，整个血糖飙起来，整个人都嗨起来了，你知道吗？喝了那个糖以后，哇，整个人都莫名其妙，好像吸毒一样。不是我对糖的反应太大，因为我没有习惯吃甜。你不觉得我整个变很嗨吗？好了，那今天看得差不多，我们今天弄到4:30了，那我们就不要打扰这个陈大哥太久。我们今天就先把这个车回去，然后把这个手续赶快办好。不是陈大哥，他一直很认真的，他想要去研究说，因为他真的他的里程数要开很多，所以他就是在想说5年的时间，他到底买什么车比较划算？他目前统计起来，他觉得 Fit 应该是目前你觉得是最划算的，对不对？可是因为他又有家庭需求啊，对，所以当时才买这个多的，对不对？他有家庭需求，所以他小车也用不了太久。但是我跟他讲，单价低一定是王道，单价低。然后再加上它是热门车、主流车款，它能做的就是，它里程数虽然很多，但它就保养好、内装照顾好。但它这次失策是外表没有顾好。如果假设它外表是好的，基本上我觉得它价钱会再更好。这个他也很希望说，这个学术型的人他就喜欢做这些研究，你看看，然后研究一下，跟大家分享一下。如果你也是跟他一样，是有这种高里程用处的人，我的建议，第一个单价不要太高。第二个一定要选热门车款，第三个把它照顾好，你不要说因为你跑得多，整个车子使用就看起来很糟，也不要。你看它那个椅子真的很漂亮。后来我刚刚问了一下，它其实90%的时间其实它一个人开，所以它才可以它副驾驶座，其实它驾驶座也很漂亮，因为它有那个椅垫。对，其实它有椅垫，我就看一下内装，我觉得这回去整理起来应该是会体质算是还不错的车子啦。好啦，那我们就出发回台北啦，太阳都下山了，不要再耽误。陈大哥的时间，保持联络哦，保持联络，保持联络，好啊，回去我赶快把它弄好，拜拜拜拜，好，那我们就上车发动啦。太阳真的快下山了，4:30了，我们打到回这边回台北不知道多久，这边回台北2小时40分钟，哇，有点远。到了最后一刻，终于知道他是什么职业，我真的猜不到，他跟我说服务业，你知道吗？我猜半天，我跟阿呆私下讨论都讨论不出来，结果是医生。糖尿病的医师，顺便我也咨询了一下，这样不错呢哈，不用挂号呢，有没有赚到的感觉，阿呆？所以多认识一些朋友还不错吧？好，反正开这个车哈，是因为跑医院，礼拜几的诊在台中，礼拜几的诊在这个斗六，礼拜几的诊在哪里，这样跑，所以这个里程数是这样跑出来的。所以才会说有90%的时间都是他一个人，因为他一个人在上下班。对，他很有趣，我真的觉得哈，他一直在说我会找你来拍，就是我想要这一集的重点呢，就是在讲这个，像我里程数这么高，一定有很多人跟我一样里程数这么高，好，那我想要拍这一集来跟他们分享，要怎么样他的车驾行才，你们的车里程数高的车驾行才会好，他是很认真，对，他跟我讲了2-3次，他说这一集的重点我就是想要探讨这个问题。人家做事情都是有目的，像我们没有，我们高富拿着想说收台车，然后吃吃喝喝就随即了。人家是有重点的哎，帮我们想主题，对，人家主题有企划的嘞，我们都没有，我们是高富带着两个人早上都要睡眼惺忪的，人家在高铁上赶着两个睡死，到了下来就啊雇车吃东西好开心，就想要随即了。好吧，我们今天收在这边，下次见，拜拜。开心，安娜，我跟你讲，我讲你还没有女朋友对不对？嗯，下次你去服饰店有没有？好，你就进去，然后里面不是有小姐，欢迎光临，好，喜欢都可以看看哦，然后你就一直盯着她看。啊，先生，请问你说，你不是说喜欢的都可以看看吗？哎呀，好，喜欢都可以试哦，啊，你试看看。汽车教授，职人洗车用品专卖 ，Ultra Dash S3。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